为什么你要隐瞒自己冤举谈总裁的独生女啊？谁说爸爸开公司女人就不能创业？对你不好吗？没有对我不好，可是我很不快乐。我倒要看看你，你在外面可以闯出什么名堂？总有一天你要跪着爬回来跟我道歉。你跟你爸爸经营理念有落差那是一回事，可是家人终究是家人。是他不把我当女儿的，不是我不把你当家人。他们创业的那些鸟事